他想找个安全的角落迎接腹中的新生命，但他不能，他还得完成下一次跳跃，或者做出一个讨人喜欢的动作。有人拍下一直怀孕的麻雀在破水工作的时候还在表演，表演期间他全程强忍着剧痛，在围观人群的注视下生下了8只小狗。第二天，博主再次路过公园，又见到了这只刚生产完的狗妈妈和她的8个宝宝。他趴在地上给孩子喂奶，可女摊主一刻也等不了，将小狗们全部抱走。而狗妈妈则被男摊主催促着：“不看了，给你拿过来了，你看啥的？开始给我跑5圈。”他的宝宝被放在一旁的纸箱里，跑完1圈后，母亲的本能让他想要靠近孩子，却被一把推开。没办法，他只能机械的1圈又1圈的跑下去。由于状态不佳，最终老板只让他跑了5圈，还带着几分得意的说着：“哎呀，没有下小狗的时候，最多能跳3米半宽。他都下在这个场地上面了，一下子下了8个。”言语的恶让人感觉一阵恶心。而除了小狗，旁边还有同样被拴上铁链的小猴子，不知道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，他们还受着多少苦。他没有说不的权利，而他的孩子用不了多久也会被套上同样的锁链。他并非不想做一位尽责的母亲，只是从未被给予过这样的机会。这个世界上没有谁必须靠虐待动物来活下去，他们同样值得被好好对待。